同学们，我们开始上课。那么这一节呢，我给大家讲授《中华文化》第14讲。那么上节我讲到啊，老子给政治家划分了一个等级啊，第一等级，太上不知有之啊，太上不知有之啊，最高明的政治家，老百姓感觉不到他存在。他不炫耀权力。那么第二等的政治家叫做其次亲而誉之，老百姓赞美他，他亲近老百姓，爱民体民恤民。第三等政治家，三流政治家很糟糕了，叫其次畏之，老百姓害怕他，专制暴君独裁者都是这样。例如啊，伊拉克萨达姆时期的萨达姆，老百姓非常怕他。这个萨达姆大家穷兵黩武啊，伊拉克这个国家，诸位啊，世界上石油储藏量第三，如果不乱来，光靠石油资源活得很舒服啊。这萨达姆啊，他就乱来。乱来近于疯狂啊！西方有句话讲：“上帝欲使你灭亡，必先使你疯狂。”他打科威特，你看，攻打另外一个主权国家，侵略一个主权国家，第一次海湾战争嘛，老布什时期嘛，把他打得落花流水啊！老布什留点情面，没打到巴格达，萨达姆政权依然存在，但制裁他，石油换食品呢，大家知道吗？哎，很惨的，伊拉克人民呢，当时啊，妇女生孩子，孩子生病没有医药的。这种情况下，萨达姆你看，还给自己盖新宫，总统新宫啊，一个一个盖啊，一个新宫几亿美金呢、两个儿子，豪华轿车拥有2000多辆。专横暴虐。这是政策吗？穷兵黩武吗？搞得伊拉克人民生活非常惨吗？那有的啊，政治家就不同意嘛，像他的卫生部长对他提意见嘛，说你不能这样搞了，这样搞伊拉克太惨了。他就把这卫生部长抓起来，抓起来以后，卫生部长夫人去求情啊，哎呀，这好歹是你老战友啊，他说错了。他不应该这样讲，你撤他的职，让他回家做老百姓去，请你把他放掉吧。这么求他，萨达姆是把卫生部长放了，放的是什么？诸位，用麻袋装的切碎的尸体。那两个儿子，这是公开的新闻报道啊，诸位，这不是假的。开 party 了，相中哪个部长夫人了？哎，这夫人嘴里是他的，那部长能干吗？部长肯定不高兴，不高兴当众一枪打死。这种残暴啊，中世纪的残暴，那你伊拉克人民对他肯定是有意见啊，肯定是对他感到非常不满，感到愤怒吧。世界舆论谴责的问你在伊拉克这样倒行逆施啊，伊拉克人民已经是叫天怒人怨了，是吧？萨达姆怎么说？谁说伊拉克人民不拥护我？伊拉克人民都拥护我，不信搞个民意测验。搞个民意测验，结果是100%的拥护率。这能是真的吗？不能是真的，是吧？假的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伊拉克人民这么痛恨这个政权，痛恨萨达姆？民意测验还得投他的票呢，怕他呀？不投宰了你，是不是？不投用坦克对付你，用冲锋枪对付你，这就是其次位置。专制独裁暴君，专制独裁暴君。滥施淫威啊，专横暴虐，老百姓害怕他，说这是三流政治家。三流政治家还不是最失败的政治家，最失败的你看叫其次武之啊。什么叫其次武之？对，这武是什么意思？
嘲弄你，轻蔑你，背后拼命编你笑话。说一个统治者台上台下，老百姓背后拼命编笑话，这样的统治者最失败，连怕都谈不上，轻蔑最失败啊。不管你是如何的不可一世，如何的耀武扬威，在老百姓的嘲弄中，在老百姓轻蔑的眼光中，你顿时化成一个小丑。我拿希特勒做例子，希特勒大家知道那是不可一世啊，杀人魔王啊，差点把欧洲差点被他统一了，是不是？法西斯铁蹄啊，是吧？他就这么一个杀人，就这么一个不可一世的杀人魔王，你看在老百姓的眼里是什么？有一个笑话编他的嘛，很有意思。说是希特勒有一天呢，到一个精神病院去视察，对精神病人发表演讲。发表演讲怎么说？首先问精神病人：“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”“我是阿道夫·希特勒啊。”精神病人说：“我们不知道你是谁。”“啊，我阿道夫·希特勒，你们都不知道是谁？”我的能量可以和上帝相比呀！全世界都得听我的。这精神病人开始不说话，过了一会儿，上来一位精神病人，拍拍希特勒的肩膀：“老兄啊，我们刚犯病的时候和你一样啊。”就这么一个笑话，把希特勒由一个不可一世的杀人魔王，顿时就变成一个小丑。其次，武之啊，一个统治者。被老百姓如此的轻蔑，如此的嘲弄，变成小丑，这是最失败的。这是最失败的。不管你啊生前掌握权力如何不可一世，如何耀武扬威，划分的多么厉害啊！我说他就是穿越了2500年的历史夜空啊，直指今天，怎么样做政治家？怎么样做领导者？看看老子这个政治等级表啊，对照对照，发人深省啊。说老子的政治思想，诸位确实啊，应该承认，抨击黑暗政治，关怀民末，总是从弱势阶层、从民众的角度来进行政治设计，这了不起呀。所以说，有人误解老子嘛，说老子自私啊。老子其实是一个热心肠的老头啊，非常的关心民间疾苦啊。你看老子讲过一句话，这句话说得更厉害，警告统治者啊，叫民不畏死，奈何以死惧之，惊雷一般呐、响彻2000年中古社会的历史夜空啊，让那些统治者，那些专横暴虐的统治者是心惊肉跳，心惊肉跳。说讲词讲简啊，讲谦卑低调的老子啊，讲柔弱胜刚强的老子啊，也有金刚怒目的时候啊。你不畏死，奈何以死惧之？你把老百姓逼得连死都不怕了，你再用死来威胁他，不管用了。正义感凛凛正气啊！秦朝典型的例子嘛，对，秦朝的命运呢，是吧？谈到秦朝，大家立刻想到秦始皇，是吧？那秦始皇是个什么皇帝？怎么评价他？你看现在很多人谈起秦皇，那马屁拍的是吧？明君、仁君，真爷、纯爷们儿，你看都上来了。这纯爷们儿什么评价呀？是吧？那希特勒是不是纯爷们儿啊？萨达姆卡扎菲是不是纯爷们儿啊？这算什么评价呢？是不是？哗众取宠。你说的是明君，明不明君嘛？这个呢，倒可以讨论，是吧？他毕竟统一天下。你说的是仁君，这不太滑稽了吗？这不太离谱了吗？秦始皇这个人是个杀人魔王啊，诸位，杀人魔王啊！有一次出去巡游，宰相陪着，大臣们陪着，巡游嘛，很多车仗啊，是吧？宰相的车仗也多了点儿。宰相也是大官啊，一人之下万人之上啊，车仗多了点儿，
这秦始皇看着不顺眼了，他说你宰相夺我风光吗？啊，我皇帝了，你干嘛这么多撤仗呢？他不高兴，但他没有对宰相发作，他跟身边随从啊嘀咕几句。宰相不知道啊，但这个随从啊出于好心，就告诫宰相，过后啊，说以后你陪皇帝出门啊，可不能再这么多车了啊，你夺皇帝风光，皇帝不高兴了。这宰相第二次陪皇帝出门，陪秦始皇出门，就把车仗全都捡了，全都捡去了，轻车简从。这秦始皇一看，大发雷霆，啊，我上次我没有和你讲啊，你怎么突然这样做了？那肯定是我的随从告诉你的。大发雷霆，把身边的随从，就上次陪他一起的随从，全都杀光，全都杀掉了。有一次，那是公元前2110年了。秦始皇专制暴虐嘛，天下人都反对他了。哎，发现一块石头，石头上写上这样几个字：“始皇帝死而帝分。”秦始皇又非常非常的啊愤怒，追查呀、啊，谁写的？是谁买的这块石头？谁刻的字？查不到，查不到怎么办？就把发现这块石头周围的几十公里村庄的人全都杀光，这就是秦始皇。那焚书坑儒，那更不用说了。焚书坑儒居然现在还有书生替他辩护，非常荒唐啊！那是铁案呐、啊，那就是专制淫威、专制暴行啊，还有什么可辩护的？哎，替秦始皇的焚书坑儒辩护，怎么辩护呢？哎呀，那些被埋的书生啊，很讨厌呐、啊。为什么讨厌呢？总背后议论政治啊！你看，议论政治就讨厌，讨厌就该活埋。怎么这么拍他的马屁呢？真心的见识，诸位啊，啊，那和明代思想家王夫之比起来，那是不可同日而语啊！啊，王夫之谈到秦始皇，他的评价是非常非常深刻。他怎么说？说天假其词，以济其大功。这什么意思？天假其词以济天下之大功，这什么意思？啊，大家说秦始皇统一天下，哎，这是个历史功绩，这不用说。啊，客观的讲，这为中国历史的发展，为中华民族的发展，那是起了决定性的作用。没错，统一天下是个历史功绩，不容否认。但是秦始皇为什么统一天下呢？他是要为人民服务吗？他要大公无私吗？那不可能嘛！他这个家天下，他为了自己的私欲，为了自己的野心，他统一天下。威风固然威风，是吧？秦王扫六合，虎视何雄哉，是吧？但是作用是进步的，是符合历史要求的，是符合中华民族的长远利益，这都没有问题。但是秦华的动机是为了天下，为了中华民族吗？客观上是这样，主观上不是这样。这里面涉及到历史主义和道德主义的这个双重评价。啊，用思想家李泽厚的话讲，就是历史主义和伦理主义的二律背反，冲突啊。主观动机上看，秦始皇完全出自于私欲，出自于自己的野心呐、啊。哎，但是客观上呢，哎，有利于中华民族。你看王夫之的讲法，叫天假其私以济天下之大功。秦始皇尽管是为了自己的私欲，为了自己的野心，为了家天下统一天下，但是他这种行为，他达到这个统一的这种客观的历史成果，就满足了天的要求。你看啊，咱们今天讲叫满足了历史的发展要求，是不是？天的意志啊，冥冥之中借助秦始皇的私欲完成了自己的目的。啊，你看这样讲，这很有意思啊。啊，这在西方叫历史的轨迹，在我们中国呢叫人算不如天算。秦始皇是统一天下的，专制暴虐，大家知道啊。他以为马上打天下还可以马上治天下吗？是不是？得了政权之后，一任法家嘛，严刑酷法，专制暴虐，滥施淫威，贪得无厌嘛，穷奢极欲嘛。结果大家知道，15年完蛋了，是吗？二世而亡嘛。
秦始皇自己的天下啊，辛辛苦苦打的天下，15年就完蛋了，灰飞烟灭啊，灰飞烟灭是吧？啊，杜牧阿房，杜牧的《阿房宫赋》大家知道什么讲吗？秦人不暇自哀，而后人哀之。秦人呐、啊，连替自己悲哀的时间都没有啊，15年就完蛋了。嗯，家天下完蛋了，但是统一天下的历史成果呢？啊，那却对中华民族的发展，啊，产生了决定性的影响。哎，这就是天下之大功。你看，王夫之的分析，你看，客观全面，既讲历史主义，又讲道德主义，啊，天下其思以济天下之大功。这是我们今天某些人的见识，照王夫之差远了，差远了。老子的政治思想就不这样，他是抨击统治者。他要讲到这儿，我说是不是说老子的政治思想都是一片光明啊？有没有问题啊？当然也不能说没有问题。你比如一个非常大家经常啊指摘的，就是老子搞愚民政治啊，愚民政治啊，老子是讲过这样的话，古之善为道者，非以明民，将以愚民。古代善于啊搞政治的，不是让老百姓聪明，而是让他愚蠢。你看。民之难治以其智多，老百姓为什么难以治理呢？太聪明了，太能算计了。为什么难以治理老百姓？太聪明，太能算计了。故以智治国，国之贼；不以智治国，国之福。以聪明智慧治国呀，国家那是灾祸，那对国家来讲是灾祸呀。不以智治国，哎，那是国家的福分。哎，有人抓住老子这段话，说老子你搞愚民政治吗？搞愚民政策呀，是吧？嗯，秦朝的愚前手，前手就是老百姓嘛，啊，来自于老子，抨击老子搞愚民政策，啊，愚民政策的老祖宗，有没有道理，诸位？啊，不能说全无道理，但是诸位啊，要分析，能分析老子是搞愚民政策吗？对，大家看一看，这边有句话大家注意一下：以智治国，国之贼。谁以智治国呀？当官的以智治国呀，是不是？治国的怎么是当官的？这边叫做什么呢？当官的也得愚。说老子不过是愚民，他叫愚官。愚官呐，啊！哎，这就是值得我们琢磨了。不是统治者玩尽心机，让老百姓都傻傻乎乎的接受统治，官自己也要愚啊！你看，哎，老子不仅愚民，不仅愚官，他能把自己都愚进去。我独愚人也哉吗？是吧？我是个傻子，是吧？俗人察察，我独昏昏吗？俗人昭昭，我独闷闷吗？什么意思啊？别人都非常聪明啊，只有我傻傻乎乎啊，是吧？别人都精明的很呐，只有我稀里糊涂啊！你看，把自己也愚进去，这就耐人寻味了。老子说的愚到底什么意思，诸位？老子说的愚就是自然淳朴的状态。要人呐，不要太聪明啊！为什么？太聪明了就算计啊，是不是？太聪明了，太算计，大家总是互相算计，大家都倒霉嘛，啊，是把自己也算进去嘛？太聪明是吧？《红楼梦》里的王熙凤嘛，机关算尽太聪明嘛，反算了卿卿性命嘛，是不是？老子讲那个愚没有那么简单。他追求一种自然淳朴的原始状态，所以老子讲一个国家最合理的叫小国寡民，大家知道是吧？鸡犬之声相闻，民至老死不相往来啊，他讲这种境界，这种境界的倒退，回到原始社会那个浑浑沌沌的所谓黄金时代，中国古代啊，古代的这个啊这些圣哲们呐，都有怀古倾向。一个比一个谁怀的更古，像孔孟、儒家回到尧舜时代是吧？上古三代，那老子、道家那回到原始时代，母系氏族社会啊。老子思想就说是女性文化，阴柔是这样。老子崇尚女性的，贵柔守慈嘛，他这么讲嘛。政治思想也体现出来。但是这个理想不能实现，他是把上古时代理想化，
萨姆斯哪有那么滋润呢、啊、是吧，生产力那么低下啊，大家想一想，茹毛饮血的时代啊，住在山洞里啊，啊，朝不虑夕呀、啊，是不是？寿命非常短，二三十岁就完了，是不是？谁愿意回到那个时代？现在我们俩讲老子啊，可不要感伤主义的，啊，瞎浪漫呢、啊，那不行啊，不能瞎浪漫，是吧？抨击现代文明，要回到古代上古社会。像庄子描绘的，山之间没有桥梁，是吧？水上没有船，是吧？民知其母，不知其父。你看，只知道老妈不知道老爸是谁，什么的母系氏族社会嘛，回到那儿去了，那种社会值得回味？没有那么理想，诸位啊，很惨的。你看那些瞎浪漫的人，现在你让他到西北大山里待上半年，待不下去了。说现代文明不能轻易否定，古代社会没那么黄金。老子讲的自然淳朴啊，也没那么可靠啊，诸位啊，没那么可靠。想当年呢，那北美的印第安人非常淳朴啊，是不是啊？澳洲的那个土人也非常原始啊，啊，非洲的黑人也非常自然呐、啊。结果呢，差点让白人殖民者灭了种啊，诸位啊。今天这个时代啊，博弈无处不在，竞争如此激烈，你一味讲自然淳朴，讲傻傻乎乎，讲大大咧咧，那肯定要吃亏的。说老子的思想也要分析，不能一任自然也不行，还得有点心眼啊，是吧？这个时代你不能指望天下无贼呀、啊，是不是？不能这样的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老子这个思想要分析，但是老子思想最终汲取的，诸位，一种正义的呼唤，关怀民末的情怀，这个了不起。这个永远值得统治者来借鉴，永远值得借鉴。有见识的政治家都告诉你，统治者不要自作聪明、自以为是，随便欺负老百姓，还想获得一个安稳的天下，不可能啊！当年过学论，贾谊写过学论怎么讲？大家看，故乎民者自见而不可简也，自愚而不可屈也。故自古至今。自古至今的与民为仇者有耻有数，民必胜之。随便欺负老百姓，老百姓啊，这话什么意思？老百姓是低贱低卑，但你不可永远轻慢他。老百姓看来好像是傻傻乎乎，俺们不像你那么聪明，是吧？但你不可以随便欺负。从古到今，和老百姓作对的，早早晚晚你要完蛋。胡总书记在七一讲话中讲说，人民是永远的英雄，这才是有见解的看法，是吧？老子思想就是这样。看汉代民谣，发如酒剪复生，头如鸡歌复鸣，利不必可畏，小民从来不可轻。都这种正义的呼声，都是沿着老子这个政治传统。老子讲无为，老子讲谦卑等等，老子的政治思想是非常具有正义性的。他讲自然淳朴原始，自然有局限性，是吧？今天这个社会不要太天真，是吧？但是呢，诸位，也不能说全无道理，不能说全无道理啊。冯友兰先生曾经讲过一句话，他说啊，老子讲这个自然淳朴境界啊，他不光讲一种政治境界，他讲的无为啊，自然无为，不光指的是一种政治境界。它更是一种人生境界，啊，所以讲到老子的人生境界，诸位，那就更精彩了。讲老子的人生境界，讲老子的人生智慧啊。那么讲到老子的人生智慧，我想起朱熹啊对老子的一个评价。朱熹怎么评价老子？诸位，他说老子心最毒，你看，这么讲老子。难听啊，难听啊！为什么说老子心最毒呢？老子这个人最狠毒啊，心肠最狠毒啊！为什么这么讲啊，诸位？朱熹针对的是老子的不争哲学。老子讲不争，没错。大家看《道德经》，很多地方谈到不争，七章八处，老子《道德经》是吧？
81章、7章、8处，全都不争。那我又是想起咱们前些年有几本热闹的书，是吧？有中国人写了一本书叫《中国可以说不》，这其实狭隘民主主义，他也是现在日本人学的。日本有个右翼分子叫石原慎太郎，写了本《日本可以说不》，啊，对美国人说不，他这个人很右翼，也是排华反华的。哎，有个中人模仿去了，《中国可以说不》，他吃了几天饱饭了，是吧？后来有人写文章说“中国不当不先生”，结束，哎，这很好，这观点很好。全球化时代，我们怎么当不先生？怎么能当不先生呢？这误导人呐！哎，这不先生活跃了一阵子。其实中国历史上最早的不先生是老子。老子的《道德经》里充满了不字，那个这个不主要是不争。七章八处全都不争，哎，朱熹说老子心最毒，就针对老子说的不争，为什么呢？朱熹说老子这个人呐，你说他不争，他说他不争啊，他实际上内心深处啊，他正在和你争，使劲和你争，拼命和你争啊。老子说的不争，那是不争之争啊，不争只是手段呐，争才是目的呀。这老子最阴了，他给举了个例子，什么例子？他有个人呢，说要和老子 PK。和老子叫板呢，叫板 PK 吗？要决斗啊，大叫大跳大嚷大闹。老子什么反应？老子蹲在一边不吱声，养精蓄锐啊，用他自己的话叫韬光养晦啊，是吧？他这养精蓄锐，这边大叫大跳，那么大叫大跳大嚷大闹，他总有精疲力尽的时候啊。等到这个人精疲力尽了，你看老子腾的跳了起来，谁赢啊？那老子赢吗？朱熹，你看老子多阴呢，不读啊，老子啊，这么讲老子。那么朱熹对老子的批评有没有道理？这朱熹还要恶评呢，说老子这个人最自私，外面天翻地覆他都不动心的，一心一想怎么保全自己，自私啊。朱熹是理学家，这朱熹的批评有没有道理？他是大儒啊，理学家，刚才我讲是吧，他用儒家立场来批判老子，不能说没有他的道理。儒家讲什么呢？儒家讲担当天下吗？讲积极用事吗？甚至讲知其不可为还要为之吗？这些和道家讲的都不一样啊。所以说朱熹从儒家的角度批判老子，他有他的道理，但是他有他的道理，老子也有老子的道理啊，道不同不相为谋啊。先秦孔子可能还向老子求求教，到了宋明理学的时候啊，那就是水火难容了。我们就回过头来，我们回过头来看老子的不争到底什么意思，到底什么意思？咱们看老子原话，老子原话怎么说？夫为不争，故天下莫能与之争。夫为两个字大家注意啊，夫啊是发语词，没有实在的语法含义，大家不必翻译啊。现在我们今天的这个那个哇塞就这类意思啊，没有实在含义，不用管它。为呢是强调语气，夫为不争，故天下莫能与之争，什么意思？翻译成今天的话就是，正因为他不争，所以天下人没人能和他争啊。还有一句话叫做夫为不争，故无尤，这什么意思？尤是招人怨恨的意思。这句话的意思是，正因为他不争，所以他不招人怨恨。没有道理啊，你不能说全无道理，他不争了，跟谁也不争，他当然不招人怨恨了，别人没法和他争啊。但是问题来了，你总也不争，天下资源有限呢，是吧？天下资源有限，竞争如此激烈啊，你不争你怎么活呀，是不是？北京到上海高速铁路就这么一条，核心技术法国人不争，德国人争去了，德国人不争，日本人争去了，是不是？奥运会四年开一次，那举办权你不争，不争永远得不到举办权，是吧？不争怎么活？资源有限，哎，这是个问题啊！老子怎么面对这个问题？诸位，哎，老子有老子的办法，老子有老子的想法，什么想法？我们留在下节再讲，好，休息。